感恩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，感恩龙天护法神，感恩恩师卢军宏台长。这是我在网上认识的一位佛友，他是1988年属龙的，得的是乳腺癌。1年前学习的心灵法门，但是学习心灵法门半年前不精进，3天打鱼2天晒网。今年4月份发现得了乳腺癌之后许愿吃全素，目前发愿念了1000张小房子，放生1000条鱼，目前已经念了500张小房子。88年属龙。右乳房，右乳房的边上，这里不好；左乳房的中间不好。对对。告诉你，看下去还有毛病，心脏不好。对对。再往下看，腰不好。对。再往下看，肠胃不好。是的。哎呦，妇科也不好。对，有子宫肌瘤。蛮大的，一个大的，2个小的。对对对。鼓掌。再看下去，脚上有鸡眼。你要好好修。你今天碰到台长了，算你有救了，明白吗？我告诉你，他这个左乳房好像已经不一样了，好像已经有动过手术一样了。做穿刺了已经。什么？做了穿刺病理。看见了吧？看见了吧？我看了不正常。现在你叫他放生要15000条鱼。好的。你记下来，小丫头。15000条鱼，好吗？好。你身上有灵性了。你结过婚吗？没结过婚。没结过婚是吧？对。但是不好意思告诉你没关系吧？你这里没关系，师傅。你身上有小孩子。对对，师傅做过打过胎，我忏悔，师傅。鼓掌。看见了吗？当场给你们颜色看。打胎，我告诉你，我已经很保留了。我说问你先结过婚没有，对不对啊？你自己好好的忏悔吧，明白了吗？明白了，师傅。我告诉你，这个孩子现在在你身上很麻烦，你一定要好好把它超度掉，好吗？好的，好的，师傅。你关节也不好。对。身上骨头响缺钙。对，特别早上起来的时候。看见吗？看病帮你看病。其他没什么问题，你这个人像男人性格。对。你过去做了很多不如理不如法的事情。是的，师傅。而且你是倒贴的，对人家很好。对。我看你的图腾都是对人家男的很好。对。买东西请人家吃饭你的条件不错。对，师傅是的。忏悔。我忏悔，师傅。我错了，师傅。小房子一共要念420张。师傅，我许愿许了1000张，现在已经念了500多张了。那好了，差不多了，还400多张嘛。没什么大问题。师傅，图腾的颜色能帮看一下？我看看你左乳房没有扩散，你要当心你的右乳房刚刚靠近边上那个地方。明白。不大好，我告诉你，你自己告诉我，这里已经有胀痛感了。对，是腋下都有了，现在。右面。对，都有，两边腋下都有。看见吗？吃全素了没有？吃了已经。每天吃螺旋藻。好吧。好。还要吃卵磷脂。好。没有什么问题，我可以保你最近的4年当中没有生命危险，好好念经。好的，好吧。师傅是这样的，就是从我得了病开始，我就开始发愿，然后我在做化疗嘛，化疗4次之后才能手术，这刚做完第4次化疗，然后我现在就能站在这儿，然后我的白细胞正常的就是一点都不低，医生都特别的惊讶。然后特别惊讶，没有菩萨帮助你特别惊讶。对呀，你去看看每天死多少人呐？对。怎么你到你这里就医生惊讶了？然后我在梦里边梦见过，就是那个台长您告诉我得的不是癌症，
然后还有观世音。那你如果听到台长在梦中告诉你，我的法身很厉害的，只要我告诉你说不是癌症，你赶快要当心了。因为很多都是我不能讲的了一些话。然后还有就是我在6月份的时候，也是梦中，然后菩萨妈妈对我说，让我7月12号做手术。然后这次我去医院的时候，医生真的告诉我是我的日期已经定了，是在7月12号。看见吗？我告诉你，我刚刚看你这个乳房并不是癌症，但是里边有乳腺增生。血液增生，听得懂吗？听懂了。所以你做这个手术，帮你调整一下，我觉得也不是一件坏事情。你不要担心，不是癌症，你死不掉。但是你要记住了，这是给你现实当中颜色看，因为你做错很多事情，而且你从现在开始每天要念3遍礼佛大忏悔文。好的，师傅。好好放生。好的，好的，师傅。真的没出息了，你自己知道年轻的时候做的事情，晚年不要报的。是的，师傅，忏悔，师傅，我一定好好做。还要渡人，你看人家网上怎么渡你的啦？对对。你看看他怎么没病的啦？人家念经呀。对对对。好好修了，下去啊！感恩师傅。感恩师傅，这个图腾的张汉宁图腾的号是山东的一个同修让的他，在此非常感恩山东的同修，感恩观世音菩萨，感恩恩师卢军宏台长。15000条鱼。好的。你记下来，小丫头。15000条鱼，好吗？好。你身上有灵性了。你结过婚吗？没结过婚。没结过婚是吧？对。但是不好意思告诉你啊，没关系吧？你这里没关系，师傅。你身上有小孩子。对对，师傅做过打过胎，我忏悔，师傅。鼓掌。看见了吗？当场给你们颜色看。打胎，我告诉你，我已经很保留了。我说问你先结过婚没有，对不对啊？你自己好好的忏悔吧。明白了吗？明白了，师傅。我告诉你，这个孩子现在在你身上很麻烦，你一定要好好把它超度掉，好吗？好的，好的，师傅。你关节也不好。对。身上骨头响啊，缺钙。对对，特别早上起来的时候。看见吗？看病帮你看病，其他没什么问题。你这个人像男人性格。对对对。你过去做了很多不如理不如法的事情。是的，师傅。而且你是倒贴的，对人家很好。对。我看你的图腾都是对人家男的很好。对。买东西啊，请人家吃饭呐，你的条件不错。对对，师傅是的。忏悔。我忏悔，师傅。我错了，师傅。小房子一共要念420张。师傅，我许愿许了1000张，现在已经念了500多张了。那好了，差不多了，还400多张嘛。没什么大问题。师傅，图腾的颜色能帮看一下？我看看啊，你左乳房没有扩散，你要当心你的右乳房刚刚靠近边上那个地方。明白。不大好。好。对对。再往下看，腰不好。对。再往下看，肠胃不好。是的。妇科也不好。对，有子宫肌瘤。蛮大的，一个大的，两个小的。对对对。鼓掌。再看下去，脚上有鸡眼。你要好好修。你今天碰到台长了，算你有救了，明白吗？我告诉你，他这个左乳房好像已经不一样了，好像已经有动过手术一样了。做穿刺了已经。什么？做了穿刺病理。看见了吧？看见了吧？我看了不正常。那现在你叫他放生药，我告诉你，你自己告诉我，这里已经有胀痛感了。对对对，是腋下都有了，现在。右面。对，都有，两边腋下都有。看见吗？看见吗？吃全素了没有？吃了已经。每天吃螺旋藻。好。好吧。好。还要吃卵磷脂。好。
没有什么问题。我可以保你最近的4年当中没有生命危险，好好念经。好的，好吧。师傅是这样的，就是从我得了病开始，我就开始发愿，然后我在做化疗嘛，化疗4次之后才能手术，这刚做完第4次化疗，然后我现在就能站在这儿，然后我的白细胞正常的就是一点都不低，医生都特别的惊讶。然后特别惊讶，没有菩萨帮助你啊，特别惊讶。对呀，你去看看每天死多少人呐？对对对。怎么你到你这里就医生惊讶了？然后我在梦里边梦见过，就是那个感恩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，感恩龙天护法神，感恩恩师卢军红台长。这是我在网上认识的一位佛友，他是1988年属龙的，得的是乳腺癌，1年前学习的心灵法门，但是学习心灵法门半年前不精进，3天打鱼2天晒网。今年4月份发现得了乳腺癌之后许愿吃全素，目前发愿念了1000张小房子，放生1000条鱼，目前已经念了500张小房子。88年属龙。右乳房，右乳房的边上，这里不好；左乳房的中间不好。对对。告诉你，看下去还有毛病，心脏不好，对人家很好。我看你的图腾都是对人家男的很好，买东西啊，请人家吃饭呐，你的条件不错。对对，师傅是的。忏悔。我忏悔，师傅。我错了，师傅。小房子一共要念420张。师傅，我许愿许了1000张，现在已经念了500多张了。那好了，差不多了，还400多张嘛。没什么大问题。师傅，图腾的颜色能帮看？我看看啊，你左乳房没有扩散，你要当心你的右乳房刚刚靠近边上那个地方。明白。不大好，我告诉你，你自己告诉我，这里已经有胀痛感了。对对对，是腋下都有了，现在。右面。对，都有，两边腋下都有。看见吗？看见吗？吃全素了没有？吃了已经。每天吃螺旋藻。好。好吧。好。还要吃卵磷脂。好。没有什么问题。再往下看，肠胃不好。是的。有妇科也不好。对，有子宫肌瘤。蛮大的，一个大的，2个小的。对对对。鼓掌。再看下去，脚上有鸡眼。你要好好修。你今天碰到台长了，算你有救了，明白吗？我告诉你，他这个左乳房啊，好像已经不一样了，好像已经有动过手术一样了。做穿刺了已经。什么？做了穿刺病理。看见了吧？看见了吧？我看了不正常。那现在，你叫他放生要15000条鱼。好的。你记下来，小丫头。15000条鱼，好吗？好。你。感恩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，感恩龙天护法神，感恩恩师卢军红台长。这是我在网上认识的一位佛友，他是1988年属龙的，得的是乳腺癌，1年前学习的心灵法门，但是学习心灵法门半年前不精进，3天打鱼2天晒网。今年4月份发现得了乳腺癌之后许愿吃全素，目前发愿念了1000张小房子，放生1000条鱼，目前已经念了500张小房子。88年属龙。右乳房。右乳房的边上，这里不好；左乳房的中间不好。对对。告诉你，看下去还有毛病，心脏不好。对对。再往下看，腰不好。对。我可以保你最近的4年当中没有生命危险，好好念经。
好的，好吧。师傅是这样的，就是从我得了病开始，我就开始发愿，然后我在做化疗嘛，化疗4次之后才能手术，这刚做完第4次化疗，然后我现在就能站在这儿，然后我的白细胞正常的就是一点都不低，医生都特别的惊讶。然后特别惊讶，没有菩萨帮助你啊，特别惊讶。对呀，你去看看每天死多少人呐？对对对。怎么你到你这里就一声惊讶了？然后我在梦里边梦见过，就是那个台长您告诉我得的不是癌症，然后还有观世音。那你如果听到台长在梦中告诉你，我的法身很厉害的，只要我告诉你说不是癌症，你赶快要当心了。因为很多都是我不能讲的了一些话。然后还有就是我在就是6月份的时候，也是梦中，然后菩萨妈妈对我说让我7月12号做手术，然后那个这次我去医院的时候，医生真的告诉我是我的日期。哦，你身上有灵性了。你结过婚吗？没结过婚。没结过婚是吧？对。但是不好意思告诉你啊，没关系吧？你这里没关系，师傅。啊，你身上有小孩子。对对，师傅做过打过胎，我忏悔，师傅。鼓掌，看见了吗？当场给你们颜色看。啊，打胎，我告诉你，我已经很保留了。我说问你先结过婚没有，对不对啊？你自己好好的忏悔吧，明白了吗？明白了，师傅。我告诉你，这个孩子现在在你身上很麻烦，你一定要好好把它超度掉，好吗？好的，好的，师傅。你关节也不好。对，身上骨头响啊，缺钙。对，特别早上起来的时候。看见吗？看病啊，帮你看病，其他没什么问题。你这个人像男人性格。对。你过去做了很多不如理不如法的事情。是的，师傅。而且你是倒贴的，